愚者是一位充满冒险精神的年轻女孩，她走在一座盛开花园的小径上，展开自己的旅程。愚者纯真无瑕，毫无束缚地向前迈进，享受当下，对周遭的一切充满好奇。她的同伴是一只小鸟，象征着自由，可以随心所欲地飞往任何地方。然而，她脚下的道路其实是一条潜伏在花园阴影中的巨大鳄鱼尾巴，但愚者并未察觉前方的危险。他明白，人生充满未知与惊喜，唯有勇于冒险，才能真正体验生命的完整。